仙门收徒3年1度，有人鱼跃龙门，有人坠入深渊。而今天，一个废柴的命运即将改写。青云仙门3年1度收徒大会开始，资质达到3品以上者，可入青云仙门修行。出生在这个世界20年了，我参加了3次资质测试，这次是我最后的机会了。赵虎，18岁，资质3品下等资质，可入青云门为外门弟子。3品资质，进入仙门就是鱼跃龙门。他日赵家，以我为荣。林坤，20岁，资质2品，淘汰。不错，林正，4品资质，可入青云门内门弟子。林家麒麟子啊，居然资质4品。若兰还没测试，他可是萧家天才。好，资质6品，萧若兰可为真传弟子。萧家长女萧若兰6品资质，家贫女贵，有若兰提携，女儿也能带入仙门。秦允的废柴也废。好，又是6品资质，乔少坤可为真传弟子。秦野，你已经测过3次了，3次都没有任何修炼资质，还要测试，这不是浪费时间吗？秦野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。我萧若兰6品资质，绝世天才。若是你追不上我的脚步，婚约之时，我希望你有自知之明。退婚对吗？我等你来。果然还是这样，一点修炼资质都没有。秦野，资质0品，淘汰。秦羽，现在意识到我们乃云泥之别了吗？乔少坤和若兰均乃难得一见的天才，不能被区区一个废柴拖累。今日便由我退了这婚。不过秦家既然耽误了若兰这么久，当拿出1枚聚气丹来做赔偿，之后2家便再无瓜葛。聚气丹，那可是上等丹药，我们怎么拿得出来？仙门强行插手染指凡尘，仙门使者以势逼人，不合适吧？入击仙门，当法！境界凡人境，等级0，战力3，根骨3，力量3，速度3，属性点0。按照游戏里的设定，我只能看到不高于自己5级的人物。青云使者最少也是5级以上，萧若兰只是3级而已。凡人就是凡人，仙人随意一掌就被打傻了。女儿，你没事吧？爹，我没事。欺人太甚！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莫欺少年穷。他日我未必没有出头之日。30年，恐怕你都老死了。臭咸鱼还想翻身，那我就给你一个机会。3年之内，只要你能胜过我，这婚约我就认了，并且还能向你跪地叩头赔罪。此生为奴为婢，端茶倒水，再无怨言。一个没有修炼资质的，别说3年，再给他300年也无法升级。用不了3年，我就会亲上青云门，在你所谓的仙人眼中送上休书，息事我父子今日的耻辱。若你能活下来，我等着。能不能升级雪耻，在此一举了。凡人境等级1，可分配属性点加4。真能升级！真能升级！每一级体质力量都会加1点，加上分配的4点属性点，那我的属性就是这个世界的4倍，越境而战也不是问题啊！全加力量，继续！居然还爆装备了，一个凡器，1本功法，还有3瓶红药，2瓶法药，10只鸡就涨了100经验，又升级了，太好了，收！流云剑法，
是否学习？这装备栏还能这么用，果然跟游戏里一模一样。学习。这种剑法技能也能直接学会，宛如修行了成千上万遍。只要我能继续升级下去，别说萧若兰，就算是整个青云仙门，我也不惧。凡人进2级，升到3级需要1000经验值，之后每升1级经验翻10倍。只靠杀鸡，把我家卖了都凑不到这么多鸡，得想办法赚钱了。怎么了？我怎么忽然有种不好的预感？难道秦叶真能在3年内打败我吗？怎么可能？你我都是6品资质修行天才，绝世天骄，3年内就能达到筑基境界。秦毅就是个废柴罢了。既然若兰你担心，那我就请宗门师兄断发6威下山，让他活不过3年。怎么能快速的赚钱修炼呢？齐玄策，这是位大人物，我怎么这么大惊色问号？难道是隐藏任务？讲的一定很丰厚。齐玄策，你女儿是羽化圣女，但是老子背后是青云仙门的，我杀了你，夺了你的万年血身，献给青云仙门，我韩球就有机会踏入仙门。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，谁能救救我呀？虽然现在他是4级，我才2级，但我增加了4倍力量，加上流云剑法，韩琛不是我的对手。他的命我救了。秦羽，你不就是前日那个资质灵本的废柴吗？你也配拦我？找死！不敢，属性点全加力量是对的，这属性点直接给我提升了4倍力量，越级杀人不在话下。小崽子有几分蛮力，我一样要死！弟兄弟，快走，不用管我，我老头子失血过多，活不了的。快去羽化门通知我女儿齐月瑶。走，他可是个精英级大 boss， 起码得1000只鸡，必须报。无中生有，你一个凡人居然有宠物的宝贝，这宝贝我要定了。刚好拿你试剑。小子，受死！赚大了，赚大了！不仅有大礼包，还连升3级，现在已经5级了，再加上4倍属性，战力可敌20级的修士。陈哥怎么忽然消失了？有鬼有鬼！果然不愧是精英头领，居然有这么多宝贝！1级技能书，2瓶终极法药，2瓶终极血药，还有1枚白银级的护身符，可以挡住金丹巅峰修士全力1击。收！一个普通人居然斩了凡境巅峰的韩琛。凡境巅峰，齐老，这修炼境界是如何划分的？凡境巅峰1拳之下有500斤之力，非2品资质不可到达。没有修行资质的200斤之力已是极限。修仙之人，我听少女说过，凡境巅峰之上便是炼气境，圆满则有万斤之力。炼气之上是为筑基期，10倍于炼气，寿元可得200年。筑基之上说金丹境界，可称真人。传说可搬山填海，已是神仙中人。青云门底蕴深厚，说不定金丹之上的存在都有。我得抓紧升级了。小伙子，我活不长了，你帮我去羽化门，把此物转交给小女，她会帮你进入羽化门。修真世界弱肉强食，不修仙终究是蝼蚁啊！怪我都忘了失血过多，来把这个喝。住手！爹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爹失血过多，怕是要不行了。爹，你等着，我这就给你准备输血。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去准备？圣女，现在也没有合适的精血能及时给齐老输进去，恐怕这次齐老是真的。爹，女儿还没能尽孝，您不能死，你死了我怎么办？这都是命啊！阎王叫我3更死，谁敢留人到5更？我能，你们救不了，我能救啊！不就是失血过多吗？补不就行了？混账，够了！不管是什么天才地宝，都不可能补足修炼者的心血。敢拿我爹的事情开玩笑，你不要命了？你们补不了，不代表我补不了。小子，你若是能救我爹，你要我做什么，我齐月瑶便做什么。你要是救不了我爹，我要你给他陪葬。我竟然恢复了！爹，你真的好了，太好了！竟能生死人，补精血，你这可是仙药啊！你究竟是什么人？随手一讨便是仙药。刚刚不是说我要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吗？让你当我的大丫头，给我暖被窝，你当吗？好。你说什么？你救了我爹，我理应报答你。不过我有一个条件，
我们太上长老气血衰在，只要你能拿药救他，我就给你当通房大丫鬟。有着游戏系统在手，想必那太上长老的气血两衰也能救。你刚才质疑我、辱骂我，你想当我丫鬟，我还不乐意呢。刚才是月瑶的错，若能救太上长老，月瑶愿意终生陪伴您左右。既然想当我的丫鬟，那先给我准备一个养猪场，再准备10万头猪。你们太上长老能不能救，全看你了。你要这么多头猪干什么？杀！秦少，这就是整个云城最大的一个养猪场，这个养殖场里最少有10万头猪，这些够了吗？10万头猪，够我升级的了。一头猪竟然都有凡人境4级的战力，比之前的我都要强大。也是，要是没有武器，凡人也未必能徒手杀败一头猪。不过，我们很快就成为我的经验值了。剑来！这就已经突破凡境，达到炼气了。凡人境10级为炼气，炼气10级升为筑基，再10级则为金丹。这么升级，可修炼快多了，晋升金丹都不成问题。这都已经3天了，秦少怎么还在杀猪啊？金丹，3天了，终于又晋级了。一个精英猪 BOSS 竟然能给我这么多的经验。今日境界终于干到了金丹境，再加上我4倍属性，岂不是能抵挡金丹之上的境界？可惜，猪的等级还是太低了，没能爆出功法秘籍。不过，就算让乔少坤和萧百里再修炼100年，也达不到我现在的境界。猪已经杀完了，也该出去了。小友，你总算是出来，出大事了！青云门内门3师兄拿了你爹，要取你性命，你还是快逃走吧！小友，你还是快逃走吧！青云门，3年之期还未到，乔少恒和萧卓兰已经等不及了。敢动我爹，我要他们的命！畜生，有本事你就杀了我，杀了我！老东西，要怪就只能怪你那宝贝儿子得罪了我们青云门的天骄，这才祸及你们秦家满门。今天秦羽要是不回来，就先拿你开刀！畜生！羽化门圣女齐月瑶，请断水流师兄手下留情。仙门之人不该染指凡尘，你欺辱凡人，就不担心青云门祖师的惩罚吗？齐月瑶，我知道你是修炼3年就已经达到筑基7品的绝顶天才，惜我已是筑基巅峰，你不是我的对手，我劝你还是别和我作对。秦玉救过我爹，这恩情我不能不报。今日你若不放人，我便和你不死不休。好一个不死不休！修真世界弱肉强食，你居然为了区区蝼蚁和我们作对，那我也不必手下留情。有了秦羽的老爸，还有他的女人，我就不信他今天不来。有本事你就杀了我，秦羽绝对不会自投罗网的。他若不来，留着你也没用了。住手！现在放开我爹，我还能饶你一命。别管我，小雨，走啊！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啊！你就是秦羽，还饶我一命？身上半点灵气都没有的废柴，还敢口出狂言！乖乖过来跪下，让我一掌拍死你！就凭你，区区一个筑基期，跪下，我留你一个全尸！就凭你，区区一个筑基期，跪下，我留你一个全尸！秦小兄弟，他已经是筑基期巅峰高手了，你不是他的对手，还是快走吧！别说他是筑基期巅峰，就是金丹我也不在话下。在我眼里，他和养殖场的猪没什么区别。找死！齐月瑶，真要护着这个废柴与我青云门为敌吗？秦月对我父亲有救命之恩，今日拼着这条命，我也必须护他周全。护不住，你一个筑基中期的修士也想拦住我？齐小姐，让开！区一个筑基修士如我父亲，我必斩之。小友，一步仙一步凡，你根本不知道筑基修士的强大，这不是斧头帮那种小瘪三能比的。段水流，只要你能放过他们，我可以赔偿你3枚聚元丹，筑基修士服用也能加快结丹。哼，3枚聚元丹，不愧是羽化圣女。我今天给你个面子，秦爷，只要你跪下向我磕3个响头，我饶你不死。秦爷，跪下吧，不然今天我也护不住你们。多谢了齐小姐，不过我们父子骨头硬，宁可死不能跪。再说了，筑基修士很强大嘛，我倒是想试试。你这是作死！好，我不管了。小子，那就让我看看你的骨头有没有你的嘴硬。这一掌只用了2成功，让这个秦爷吃点骨头养。我还以为筑基期的修士有多强，就这点力气，不可能！我2成功力也相当于筑基初期了，你居然可以安然无恙？这
这怎么可能？我现在已经达到金丹期，又有4倍属性，筑基修士连我的防御都破不了。我不信，尝尝我10成功力的梵天掌吧！不信，尝尝我10成功力的梵天掌吧！这就是你的实力？这不可能！一个没有灵力的普通人，如何抵挡我筑基巅峰的10成功力？你究竟做了什么？无灵力之人越级对抗筑基巅峰，这怎么可能？修真界从未听闻如此玄奇之事。筑基巅峰太弱了，现在轮到你来接我一拳了！狂妄！不错，我用了2成功力，你竟然只断了骨头。对上筑基巅峰的实力，竟然只用2成力量，秦羽究竟是什么人？蛮力，不过是蛮力罢了。别以为力气大点就能赢，我可是有青云门秘药——封魔减寿丹，只要牺牲100年寿元，就能直接进入半步金丹之境。小子，你死定了！秦羽，快走！半步金丹不可敌，尤其境界，那可是千古巨头，仙门里的中流砥柱，你打不过的。走，害我牺牲100年寿元，现在想走已经来要了，去死吧！能死在金丹境界的高手手中，是你的荣耀。不错，白银级的大 boss， 宰了你，说不定能爆出仙气来。狂妄！我倒要看看一个没有灵力的人怎么躲得过我的混沌掌。可惜我没有功法，只能依靠蛮力了。屹立破万法！不可能！怎么可能？吃了药已经达到了金丹境界，你不过是一个没有任何修为的普通人罢了，怎么能越级打金丹？我是没有修为，但是我能升级啊！你们青云门真是败类频出！你为给萧若兰、乔少芬出头，残害我爹，那我就先拿你祭剑！杀我！我师父乃青云3长老，分身老子，只要我死，我师父立刻就能知晓。即使你也得下地狱！没错，秦羽，我们仙门弟子都有魂灯，魂灯一灭，门内高手都能查看弟子临终画面，是遭谁毒手。你杀了他，就得有相动为了整个青云门。秦羽，你纵有一身蛮力又怎么样？仙门的实力岂是你能揣测的？不如就下跪道歉，求一条生路吧。蝼蚁们仙门弟子背靠宗门，可不可杀？否则青云一怒，你秦家满门定鸡犬不留。你废话太多了，还是变成我的经验吧。看青云！你死定了！此乃我师父赐予我的秘宝，蕴含我师父一丝神识，可挡住巅峰金丹噬心。你逼得我用出此宝，你死定了！我管你什么金丹银丹，这就打破你的乌龟壳！防御罩变紫了，这防御秘宝每受金丹一击就会变换一个颜色，侵犯红蓝青墨。如果变成白色，就彻底打破了。青，我错了，不要打了，不要打了！不打，不打我怎么升级？青！快看，用防御秘宝化为白色了，断水流这下死定了！师傅，救我，救我啊！小子，够了，给老夫我一个薄面，放了我徒弟吧，否则老夫徐化元将亲自下山，将你抽筋拆骨，挫骨扬灰。打小的来了老的，这分身老祖的一丝神念都有巅峰金丹的修为，LV 39，战力2999，这可是送上门的经验啊！师傅，就是此人狂妄至极，竟然连您送我的防御秘宝都想要破坏！师傅，你可要给我报仇啊！小子，你战力的确不错，但在老夫面前依旧不够看。识相的话，此事就此作罢，放我徒儿离开。秦羽，化神真人一言九鼎，况且就算你实力再怎么强横，化神期真人就算是1/10的力量，也能轻易将你打败。没错，秦羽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仙门化神真人的怒气不是你能承受得了的。不好意思，我想追究你们。又升级了，不愧是筑基巅峰状态，白送了不少经验。小子，你竟敢杀了我的徒儿，你找死！顶级护身符能抵抗金丹巅峰的全力一击，你居然有此秘宝！这么喜欢你徒儿，我送你这缕神念下去陪他。怎么可能？这一剑的力量竟超越了金丹！敢杀我徒弟，毁我神念！老夫借剑紧要时刻破变出尘，可敢前来？老狗，就给我等着！我将7日之后将你青云一脉辱我父子之债一并讨至。毁我神识，杀我徒儿！秦羽！10日之后，我要你满家绝灭！什么？断水流师兄可是筑基巅峰，怎么会死在秦一个废材手里？别担心，不管秦野用了什么手段，徐长老可是化水流师兄，
他都必死无疑。日之后世剑大会，秦毅若敢来，老夫定将他炼成灰烬。师尊，那秦玉不过是个跳梁小丑，定不敢来。他若敢来，正好让师尊亲手报仇，也省得我们费心。收！不愧是 BOSS， 我的经验又涨了。一缕神魂已经让我涨到了45级，相当于元婴境界，再加上4倍战力，乐器对抗化神也不是不可能。他竟然真的灭了断水流，竟然还毁到青云的神识，你到底是什么修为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前几日测试的时候，他不过是个没资质、没天赋的废柴。徐长老的一分神魂，也最少是金丹巅峰级别了。爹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小云，你不该因为我得罪了青云门长老啊！青云门不过是一群跳梁小丑罢了。今日辱我父子之仇，我必报之。你该不会真的想去七剑大会吧？那就是去送死啊！什么狗屁世剑大会？那些狗屁仙剑在我眼里都是狗屁。正好，我也得到了一把神剑，还真得去青云山试他一试。青云，我承认你很厉害，不知道用了什么办法才打败了金丹境界的高手。不过青云门内高手无数，你还是和我前去羽化门批货吧。没错。老夫虽然看不透你的实力，但是过刚易折，暂避锋芒。先去羽化门寻求庇护，切勿送死啊！我知道你们是好意，不过我并不需要。你们要是害怕，只管离开，我秦羽绝不牵连你们。你不识好人心，我也会去参加世剑大会，到时候给你收尸。仙剑已经祭炼完成，今天请各位一睹风采。恭喜徐长老祭炼成功，仙剑出世，名动天下。不愧是青云门，高手如云，这些可都是我的经验。哟，这不是秦野吗？竟然真的敢来！秦野，你该不会还是对若兰念念不忘，追到青云门了吧？可惜了。你资质平平，和我这种天之娇女是云泥之别。再说了，我们可已经被徐三长老看中，收为了亲传弟子，更是高不可攀。今天来青云门，让你见我最后一面，也能死而无憾了吧？萧若兰，你还真是厚脸皮，以为我来青云门是为了你这种贱人吗？不是为了我，难不成真的是因为断水流师兄之死来青云生负荆请罪的吗？有眼无珠的东西！我极品资质，秦野少爷都看不上，难道会看上你这种货色？你现在什么人都敢说自己是极品资质了，我们6品资质已经是万中无一的高手了，难不成你是9品资质不成？修真界唯一一个9品资质的小辈，唯有羽化门的圣女一人，难不成你还想说你是圣女不成？没错，我就是羽化门圣女齐月瑶。堂堂羽化门圣女，那可是修真界高不可攀的存在，怎么可能跟在一个废柴身后？秦野，这怕不是你请来演戏的戏子吧？今天这世剑大会邀请的都是云城有名的世家和修炼者，没有请柬，胆敢擅闯，死路一条！谁说我们没有请柬？这可是你们青云长老亲自送往羽化门的，难道有假不成？秦野擅闯世剑大会，死罪一条。这个贱人还假冒圣女之名，罪加一等。我劝你们2个最好现在下跪求饶，免得耽误死无葬身之地。你敢打我！我可是青云门3长老的内门弟子，你就不担心3长老降罪吗？我堂堂羽化门圣女，替青云门管教一个口出狂言的废物，还要看他的脸色吗？你还在装模作样！来人，把他们给我拿下！擅闯世剑大会，我要你的命！乔少，你怎么打我？她真的是羽化门圣女齐月瑶。早就跟你们说过了，这请帖就是真的。这怎么可能？秦野就是一个废柴，羽化门的圣女身份何等尊贵，怎么可能跟在一个废柴的屁股后面？秦远少爷的能量，你们还不配知道。我甘愿跟在他身后为奴为婢。你不是觉得我来就是送死的，怎么还要替我说话？我既然跟着你来了，当然得给你撑场面，免得你死得太难看。羽化门太上长老都已经自身难保了，你别以为有圣女庇佑就能安然无恙，得罪了我们青云门，你照样是死路一条。师尊，他就是杀死了断水流3师兄的真凶秦野。好，你就是秦野，你还真有胆量来青云山。正好，我今天就拿你的命试验仙界开封。
这剑的等级分为凡器、法器、灵器、宝器、仙器、道器。此剑灵气充沛，威压惊人，不愧是徐长老，一出手便是仙剑。没错没错，有此仙剑在手，徐长老修为必将大涨。没想到这试炼大会上来的人，个个等级都不低，得想办法把他们都化为我的经验，继续升级。就算祭炼出了仙剑，又能怎么样？仙剑有灵，非有缘之人不可得。你们这些人和仙剑无缘，枉我命令，只怕你们没有人能驾驭仙器。徐长老都无缘，难道你个没有天赋、没有修为的废柴是有缘之人不成？一个废材，口气倒不小。小子，待我取了仙剑，就送你上路。师傅，这点小事用不着您亲自出手，徒儿愿意替您上前取剑。好，就交给你了。将仙剑拔出，亲自斩了这秦乙，为你三师兄报仇。是。你放心，他取不下来，拔不动。杀死徐长老的一流人士，爆出的神级功法御剑化还没试，刚好拿着仙剑试一试。我堂堂6品资质，现在已入仙门，升级为炼气巅峰，一柄仙剑难道我还拔不出来吗？你等我拔出仙剑，第一个就拿你祭剑。我说过你们都不是有缘人，强行触碰仙剑只有这一个下场，轻则吐血重伤，重则身死道消。乔少，你没事吧？无知小儿还敢口出狂言，你懂什么叫有缘之人？仙气之威不容一个炼气期小儿触碰，我看这分明就是等级不够。不错，仙剑能力非凡，如此威压，当然不是一个普通人能靠近的。炼气不行，那就筑基了去。家主，我已筑基巅峰，愿意上前一试。别白费力气了，你也不是有缘之人，敢上前一步，轻则灵力尽毁，重则死路一条。秦乙不过是蒙对了一次而已，少自以为是了。我今天就让你看看我是怎么拔出仙剑的。怎么回事？筑基巅峰竟然也不能拔起仙剑吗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竟然灵力尽失，跌落境界了。我早就说过，他也不是有缘之人，实力越是强大的，反噬也就越强大。你们要是不信，只管一试。马后炮！弟子林东，金丹期，愿意一试。谁来都白搭，你们拔不出剑。秦少，你怎么知道他也不能拔出神剑的？不只是他，在场的要真有能拔出仙剑的，非我莫属。连金丹期也不能拔出仙剑，难道必须金丹以上的仙人才能拔出仙剑？秦野，你小子还在这里大放厥词！仙剑有能者得之，他们拿不到，不过是能力太低微罢了。果然是仙剑，能力就是不同寻常，金丹期修士都不能触碰。看来只有仙剑之主徐长老才能使用仙剑了。他根本算不得仙剑之主，使唤不动这柄仙剑。不信的话，你叫他一声，看他硬不硬。秦野，你还是闭上那张狗嘴吧，免得带来更大灾祸。没错，一个不能修行的废物，还敢在此指点江山。待会儿等师尊拔出仙剑之时，就是你送命之日。黄口小儿，大言不惭！老夫祭炼了此剑30年，岂会拿不动这仙剑？再说这仙剑又没开灵智，如何说话认主？那是你修行不够，只祭炼了仙剑的表，而得不到仙剑之心。真正的仙剑，若是遇到有缘之人，必会开口认主。只是你还没这个资格。口出狂言！老夫今天就拿起这仙剑，让你瞧瞧，谁才是仙剑之主，谁才是天命之人！快看，仙剑动了！师尊果然是仙剑之主。现在放手，你还能保住一条命，否则你必遭反噬。秦野，你还真是不知死活！师尊可是化神器高手，他拔不出这把剑，难道你一个没有修为的废柴能吗？我劝你还是别做这种春秋大梦了。仙剑已经动了，师尊定能拔出仙剑。我说过，他不配做仙剑之主，拔不出这把剑。小子，老夫刚才不过是才出了8成力，现在将出10成力，拔出仙剑。仙剑即将出世，我等也有幸一睹荣光。他与仙剑无缘，还是别白费力气了。他拔不出这把剑。不知死活，你根本不知道师尊有多强大。秦毅，你也就现在还能嘴硬了，毕竟你马上就要成为师尊的剑下亡魂了。
不愧是神级功法，御剑术竟这么操控仙剑，连化神高手都控制不得。这怎么可能？我可是祭炼了仙剑30年，怎么可能不是仙剑之主？拔不动仙剑，竟还损失10年功力！我早说过，你拔不动，取不下来，只有我有资格做这把剑的主人，只有我有资格命令他。我让谁拿得动，谁才拿得动；我让谁拔得出，谁才拔得出。我早说过，你拔不动，取不下来，只有我有资格做这把剑的主人，只有我有资格命令他。我让谁拿得动，谁才拿得动；我让谁拔得出，谁才拔得出。秦野，你除了会点马后炮还会什么？还你能命令仙剑？你还真以为你是仙剑之主了？一个没有修行的废柴，怎么可能有资格命令仙剑？秦家竟然养出了这么一个不知死活的东西！秦少，你还是少说点吧，这么得罪青云门，恐怕会引来他们的报复啊！你也不相信我吗？秦野，到现在你还在吹牛。你要真能命令仙剑，我现在就承认婚约，甘愿给你为奴为婢。大言不惭！小子，你以为我会相信你吗？老夫刚才万全准备下，触碰仙剑都损失了10年功力，现在再碰更是损失惨重。定是因为我没有祭炼完全，毕竟是仙剑，还需得血祭才好。血祭仙剑！黄口小儿，激将法对老夫没用。如今血祭已经完成，这次我必将拔出仙剑。不愧是祭炼了30年的仙剑，威力如此强大。恭喜徐长老晋为仙剑之主！这是怎么回事？此剑不愧是仙器，仙剑之下都为废铁。此等凡器面对仙剑的威压，自然要俯首称臣。不愧是仙剑，也只有师尊这般实力才能掌控。祭炼30年就锻造出了一柄垃圾棒，竟然还敢沾沾自喜。我有一剑，吹毛利刃，我一剑出则万剑臣服。你敢说我这仙剑是垃圾？小子，你不想活了？秦羽刚才说自己才是仙器之主，结果被师尊拔出了仙剑，得不到仙剑就开始贬低。秦羽，我还真没看错你，你就是一个只知吹牛的废柴罢了，真让人恶心。他能拔出仙剑，也不过是因为我的命令罢了。我此剑一出，就算是仙器，也得跪壁称臣。秦少，能控制仙器，让仙器跪服的，只有传说中的道器。那种品级的东西，凡尘之中怎么会存在？唯仙神之阶之人才配拥有啊！秦野，难道你想说你拿着道器不成？都是一个没有修炼天赋的废柴的幻想罢了。你若是能拿得出能让仙器俯首称臣的武器，我徐化元也可跪下认主。如若不能，我要你的命！这可是你说的，你可别后悔。御剑术，混沌剑，出！御剑术，这不可能！这可是上等法术，见到仙人才能拥有的神术，你个废柴怎么可能会？混沌剑，还不拜主，更待何时？混沌剑，还不拜主，更待何时？如此威压，竟然完全不输给仙器啊！不过是虚张声势罢了。刚才仙器出世，所有武器可都瑟瑟发抖，现在怎么还一点反应没有啊？不错，秦爷，我劝你还是别在这里丢人了，赶紧下跪自裁，向师尊赔罪，还可以罪不及秦家。混沌剑还未认主，急什么？怎么回事？我的身体怎么忽然不受控制了？我也动不了了。秦野，你究竟使了什么妖法？这难道是那混沌剑的威压不成？我竟然也无法动弹了。方才仙剑出世，都没能产生如此强大的威压。秦羽这武器的品级比仙器更高吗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仙器之上唯有道器，秦野一个废柴，怎么可能掌控道器？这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仙剑乃我祭炼30年的仙器，不是什么垃圾都能比的。仙剑一出，此等凡器才该俯首称臣。好，我就让你看看，是谁该跪地称臣。还敢嘴硬！仙剑出！哈哈哈哈！仙剑出，胜负已分。小子，你就等着被老夫砍成肉泥吧！还敢嘴硬！仙剑出！哈哈哈哈！
仙剑出，胜负已分。小子，你就等着被老夫砍成肉泥吧！秦羽，仙剑已出，你现在该后悔如此莽妄得罪仙门了吧？这个时候后悔也来不及了，今日就拿你这小子的血祭炼仙剑。说这么多做什么？有我在，你们怕是连仙剑都驱动不了。御剑术，找死！去！怎么回事？我的剑怎么不受控制了？什么？仙剑可是您祭炼了30年的至宝，这世间只有您有资格控制仙剑，怎么可能不受控？怎么回事？我的剑不受控制了，我的也不受控制了！这是怎么回事？仙剑竟然带着所有法器跪拜秦羽！秦羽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拜见混沌之主！这是以我精血祭炼的，怎么可能被他所控？拜见混沌之主！仙剑竟然真的出声认主了，鞠躬叩拜，此等景象简直闻所未闻啊！秦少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这不可能！你究竟是什么身份？就连仙剑也要臣服？难道秦野才是人中龙凤、万里挑一的修炼天才不成？竟然能掌控仙气，我还大言不惭的要和他比试，和他退婚，我这是错过了什么人啊？连续3年自制灵品的废柴，竟然能超越我们，掌控仙气！我不信！我不信！秦羽，你到底用了什么手段？一个没有登记、凡境都不如的人，怎么配掌控仙剑？我说过了，只有我有资格掌控仙剑，命他起则起，命他跪便跪。我才是拔出仙剑之人，我才是仙剑之主！仙剑归来！既然你想让仙剑归来，也得看看你能不能承受得住。果然没错，我才是仙剑之主。不错，假冒的就是假冒的。秦羽，早让你别装，现在露馅了，就等死吧！怎么回事？徐长老已经控制了仙剑，为什么我们还是动弹不得？拜见混沌之主！拜见混沌之主！这怎么可能？为何我们的本命法器能强迫我们下跪？怎么能控制如此多的法器？我竟然没办法控制身体了！秦羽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秦羽，快停止这出闹剧！世家不是你能辱没的！小子，你这是要和仙门百家作对吗？秦羽，你休要太放肆！仙门百家的下跪叩骨，你承受不起！能不能承受，你们跪下就知道了。拜见混沌之主！拜见混沌之主！拜见混沌之主！秦羽，别太放肆！竟然能让我们的本命法器迫使我们所有人一起跪下来？难道他手里拿着的真的是万气之尊，传说中的道气不成？竟然能让我们的本命法器迫使我们所有人一起跪下来？难道他手里拿着的真的是万气之尊，传说中的道气不成？秦羽，你到底用了什么妖法，竟敢控制我们的本命法器？我说过，道气一出，谁敢争锋？你们手里那些破铜烂铁，在万气之尊面前，只能跪地称臣。身体竟然恢复了！秦羽，你这是忍受不了被我退婚，才想要在我面前表现一番吧？为此还逼迫云城各大家主下跪，和以前一样，就是个肆意妄为、不分尊卑的蠢货罢了。你到现在还不明白秦少的能力吗？能使仙气下跪认主、俯首称神的只有道气，能掌控道气的，岂会是没有修炼天赋的废柴？井底之蛙，错争真龙还无知至此，我看你才是蠢货。老夫虽不知你小子是如何得到道气的，别以为你得到了道气就能守得住了。你既然到了这儿，就只有死路一条。道气自然也是我的。你们这不是强取豪夺吗？堂堂仙门大宗，抢夺小辈的法器，和强盗有什么区别？你这种废材，就算得到了道气，也守不住，还不如交出混沌剑，说不定还能留你全尸。混沌剑就在我手里，谁想要，
只管上前来抢，我让你们有命来，没命还。真是好大的口气啊！这小子分明是没有把我们云城百家放在眼里。一个没有修炼天赋的家伙，就算得到了一个道器，又能怎么样？在化神高手面前，仍如蝼蚁，弹指可灭。秦羽，不知道你是用了什么阴谋手段，打败了我金丹期的大弟子。不过，在这世剑大会的，多的是金丹之上的人，你只有死路一条。想知道你的徒弟是怎么死的？你试试就知道。我怎么杀了他，就能怎么杀了你。秦少，你还是别逞强了，这里可是青云门的地盘。且不说门内长老都是化神级别，这些弟子最起码也是金丹以上的级别，你不是对手啊。没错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现在交出道器，还能留下一条命，否则只有死路一条啊！秦羽，还不赶紧奉上道器？化神之怒，你承担不起啊！话还是别说的太满了。就算他是化神期，在我眼里也不过是个垃圾罢了，不值一提。老夫修炼几十年，还没见过如此狂妄之人，急着送死吗？弟子张元已步入元婴期，愿意替师尊教训一下这个不知死活的畜生。元婴高手，我对上他，恐怕也毫无还手之力。秦羽，你这次可死定了！张元师兄可是天之骄子，比断水流高出不知多少档次。秦羽，这可是难得一见的修炼天才，你这次算是踢到铁板了。好，张元也是我们青云门的高手，死在他的手里，也算是你的荣幸了。既然如此，还是别让他上来了，免得待会儿命丧于此，你们青云门又少一个得意弟子。狂妄！我看你待会死在我手里，要如何收场？送上门来的经验值，我倒要看看。解决了你，我能升几级？送上门来的经验值，我倒要看看。解决了你，我能升几级？我倒要看看，待他死在张元师兄剑下，你的嘴还能不能这么硬？不堪一击！张元师兄竟然也死在他的手里了！狂妄至极！狂妄至极！狂妄至极！收！看样子，这些人看不到爆出的这些装备，不愧是元婴级别的，这么多血药和经验还有道具，这下我又要升级了。人呢？怎么不见了？放肆！张元师弟的尸身你都不放过，再不还回，我定不饶你！他已经化作我的经验了，怎么还？倒是你，最好赶紧退下，免得和你师弟一个下场。只看这小子，分明是没把我们青云门放在眼里。师姐可是元婴巅峰境界，和元婴初期实力相差数倍。我劝你们还是别白费力气了，他也不是我的对手。我看你不顺眼很久，我这就替两位师弟报仇。可惜了，马上就要进入化神境界，恐怕今天就要止步于此。现在退出，还能保住一命。可惜了，马上就要进入化神境界，恐怕今天就要止步于此了。现在退出，还能保住一命。我看你能嚣张到什么时候？秦少，他可是元婴巅峰，和张元的实力天差地别，千万不能轻敌啊！赵仙姑已经到元婴巅峰，同辈中已无敌手，对付一个秦羽，自然不在话下。林爷，就算之前你侥幸赢了张元，不过也绝对不是灵儿对手。趁现在跪下求饶，奉上道器，老夫还能饶恕你不敬仙门之罪，留你一命。小子，还不赶紧谢谢徐长长大度？没错，大好的机会给你，你得抓得住，否则等到赵仙姑出手，必是死路一条。秦少，不如就先认输吧。我劝你还是听他的吧，道器再重要，没了小命也没用啊。没错，师姐毕竟是元婴巅峰，给她下跪求饶不丢人。别说他区区一个元婴，就是化神，我也不惧。哼，好大的口气！既然你想死，那老夫也不拦你。灵儿，
你不必留存实力，给他点颜色看看。见过找死，没见过这么迫切找死。刚才给你机会，你抓不住，现在才想认输，已经来不及了。6道轮回掌。刚才给你机会，你抓不住，现在才想认输，已经来不及了。6道轮回掌。元婴巅峰就这点实力？这怎么可能？元婴巅峰的实力，怎么连他的头发丝都伤不了？我说了，你伤不了我，不是我的对手。念你是个女流之辈，我给你个机会，现在离开，我饶你一命。秦羽，你少得意！方才我不过使用了5成力量，我若用全力，只怕你根本就毫无抵抗之力。受死吧！可惜了元婴巅峰的境界，只能化为我的经验和奖励了。竟然连02世界也失败了，秦羽的实力怎么会增长得这么厉害？他不是一个无法修炼的废物吗？连一杯测试都未通过的废柴，怎么可能单挑元婴巅峰？还有谁想夺道器？不怕死的，只管上前！我来，我来，我来！半步化神，看来这把青云宫没白来。他们几个的实力最少也是元婴巅峰，竟然在秦少手中撑不住一招。秦少的实力到底恐怖到了什么程度？我还没能感到主机，秦羽竟然能杀死元婴巅峰，那我们的3年之约，我岂不是输定了？难道真是我没有眼光，推掉了和真龙的婚约？我不承认，我不承认！一定是梦，一个什么都不会的废柴，怎么可能踩在我们头顶？小子，你接连斩杀我数位徒弟，老夫今天就亲自上，给你点颜色瞧瞧。徐长老竟然要亲自出手了！徐长老亲自出马，化神大能，定能把你小子挫骨扬灰。没错，师尊出手，秦羽就算实力再强悍，也都是死路一条。秦羽刚才让你投降你不听，现在已经没机会了。秦羽，徐长老出手，只怕你都没有反应的机会，就会顷刻毙命吧。秦少，就算你能打赢3个元婴高手，也不能轻敌呀。化神期的高手能敌100名元婴，实力实在不是你能对抗的。哼，怕你还没有反应过来，已经成为徐长老的刀下亡魂了。区一个化神，在我手里难过3成。没有修炼天赋的人，还敢口出狂言，找死！越少，一击就能48成血量。不过我有升级系统在，耗死他不成问题。使用。跟我比恢复速度，那你是在找死。这怎么可能？师尊乃化神巅峰，就算是5成功力，世间修士也少有能抵挡得了的。你到底是何修为？竟然能和化神期对抗，难道这小子真的不一般不成？竟然能伤到徐长老，难道他比化神高手还要强大吗？怪不得秦少之前如此自信，原来竟真的面对化神高手也丝毫不惧。秦羽不也受伤了吗？我看他现在8成就在硬撑着。小子，老夫刚才只不过使出了8成功力，现在估计已经震碎你的内脏。现在认输，交出道器，还能少受点折磨，否则明年的今天就是你的忌日。什么化神高手？不过看你还是率无力回家养老吧，否则我不介意送你一程。说了3招便能取你狗命，现在还有2招。什么化神高手？不过是个衰弱无力的老头罢了。说了3招便能取你狗命，现在还有2招。一个没有修炼天赋的废柴，还敢口出狂言！我这就使出全部灵力，下地狱再后悔今天的狂妄吧！我是没有修炼天赋，是个废柴，但是我能升级啊！
你们再厉害，还不是化作我的经验值，我成功路上的踏脚石罢了。师尊，你没事吧？不愧是华山高手，被我打伤了，攻击竟然还如此强悍。幸好我有升级系统保命神药，今天就让你成为我的经验值。不可能！堂堂化神高手，绝对不可能轻易落败。这小子究竟做了什么？不可能！刚才老夫明明已经伤及你的五脏和肺腑，怎么可能片刻就好了？还能全力施展力量，竟然一点伤都没有！他一定是在强装罢了。化神巅峰的全力一掌，就算是渡劫大能，也不可能全身而退。他肯定已经是强弩之末。我是不是强弩之末，我们试过就知道。还剩一招，就要你狗命！哼！青羽，是你逼我的！大海无量，老夫以寿命为代价，借30年功力，这一掌你承受不住，拍先手！逼我的！大海无量，老夫以寿命为代价，借30年功力，这一掌你承受不住，拍先手！找死！师尊怎么也消失了？说3招就3招，化神高手在林岩的手下竟然3招都撑不过，我居然和这种人退了婚！居然敢擅杀徐长老，你不想活了？这是青云门3大长老之一，这分明是没把仙门还有我们这些豪族放在眼里啊！区一个秦家，竟然敢得罪仙门，仙门之怒你承受不起！区一个3长老算什么？他们整个青云门我也不惧。我今天来还有一事。你想干什么？你敢动我，青云老祖是3号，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萧若兰，之前的3年之约，你还记得吗？萧若兰，之前的3年之约，你还记得吗？3年之约，当然记得。当初在演武场上，我退了和你的婚约，承诺3年后，只要你能打败我，这婚约之事就由你处置。你想当做完全没发生过，也不是不可以。你记得最好。秦野，我就说你今天怎么有胆子来青云门，原来是为了若兰啊！我就说，秦羽不过是条狗，对我死心塌地的狗，只要我招手，就会滚到我身上。秦羽，你这几个月努力修炼，提升实力，都是为了我吧？没错，演武场上被退了婚之后，我无时无刻不想见到你，重新商讨婚约之事。秦少，嘘，萧若兰，现在我们也该重新谈谈婚约的事了。我就知道，我这样容貌倾城，魅力可不是一般人能抗拒的。我虽然不知道你是如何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超过了太上长老，不过既然实力提升，那我也不是不能给你个机会。不过，你得答应我3个条件。你还有条件？想要娶我这样的女人，当然得有条件。首先，你要下跪，你要下跪给断水流师兄道歉，给死去的师尊道歉。想要娶我这样的女人，当然得有条件。首先，你要下跪给断水流师兄道歉，给死去的师尊道歉。断水流那个畜生想灭我秦家门，
徐化元那个老东西要抢我道器，我还得给他们道歉。祖师肯让你交出道器为我们青云门所用，那是你的福气。没想到你小子非但不识好歹，还敢滥杀无辜，难道不该道歉吗？你简直是颠倒黑白！若是这点条件都不答应，秦羽，那这婚约之事你就别想了。你好，你的第二个条件呢？你究竟是怎么样，在短短数日就从凡境跃升至此，能和化神高手对抗？我要你传授给我修炼秘籍。萧若兰，你还想窃取修炼机密？你要不要脸？我给你，只怕你也修炼不了。我天资聪颖，乃是6品资质，你一个凡境废物都能修炼，为什么修炼不了？秦羽，你该不会舍不得修炼秘法吧？好，这第3个条件是什么？我要你散尽修为，全力去做我跟调少并查，这样一来，我就能答应跟你婚约继续。秦少，他这不是强人所难吗？秦羽，只要你同意了，我就可以加庭。你好好想一想，到底是你一点修为重要，还是能把我娶回家重要？你答不答应我的条件？答应。秦少，秦羽，你答不答应我的条件？我答应。秦少，我答应的话，不就真成了傻逼吗？秦羽，你什么意思？你不是想要娶我吗？不是想求我履行婚约吗？你现在不低头下跪，我是绝对不会同意这桩婚事的。你少自作多情，谁说过我是为了娶你，为了求你履行婚约的？你什么意思？我来只是想提醒你3年之约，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我已经不是当日的秦羽了。至于我们的婚约，我不认。秦羽，你来就是想跟我炫耀你的实力吗？我今天来是要送一封休书，今天起和你萧若兰退婚。萧若兰，不是你不肯嫁，是我秦羽不愿意娶。我们走。当众退婚，你小子找死吗？秦野，就算你能够赢得过师尊也没用。现如今师尊陨落，青云门3大祖师已经收到消息，不日即将出关，到时候你定是死路一条。秦野，你太过了！你青云门擅杀青云门徒，还敢抹杀青云门3长老，你这是大逆无道，狂妄至极！还敢当众退婚，给我难堪！等我青云门几位祖师出关之后，定要你血债血偿！秦野，我要你死无葬身之地！秦少，你这下算是彻底得罪了青云门了。你就不怕青云门的几位祖师出关后报复你吗？怕什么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那些老东西我还不放在眼里。所有羽化门弟子听令，天道碑即将开启，所有弟子即刻归位。糟了，羽化门一定出事了，我必须尽快回去。秦少，徐化元死在你手里，青云仙门必定震怒，说不定那些老祖马上就要出山了。你还是先跟我回羽化门，再做打算吧。正好，我之前答应过你，救你们太上长老一回。师尊，出了什么事？急召弟子回归。拯救太上长老想必也是一个任务，不知道能有多少奖励。气血两衰，精气亏空，他怕是要不久于人世了。什么？小伙子有眼力，老夫命数已尽，今日才特意开启天道碑，寻找羽化门下一任掌门人。师尊，你不会有事的，秦少一定能救你的。秦少，求您救救太上长老。用血药倒是能够帮他恢复精血，只是长老还有内伤在身，只怕只恢复精血也回天乏术。如果能祭炼仙药，说不定能救他一命。可惜我等级还不够。老夫气血两空，精气衰败，这世上任何法宝都已经无力回天了。今日还是尽快开启天道碑，若有人能悟道，待我羽化升天之后，也好有人庇佑羽化门。怎么会这样？吉时已到，天道碑开，凡我教弟子悟道者，掌控天道，统管羽化门。这就是天道碑，上面什么东西都没有啊！天道碑上刻神灵古经，无人识，无人悟，强行参悟，走火入魔，非有缘人不得解。悟一字，修为可增10年；2字，修为飞升。有谁愿上前解字？这上面字迹怎么这么熟悉？这不是《道德经》吗？还用解？秦少，千万不能胡言乱语。之前有人参悟出了错误的字，直接修为散尽，更有甚者会走火入魔。弟子愿意上前一试，尽力即可。弟子解出一个道字，太好了！
解除一字便省去我修炼10余年。解除了一个字，就能升7级，成为筑基品字。那要是解除全部，岂不是要飞升为仙？解除了一个字，就能升7级，成为筑基品剑。那要是解除全部，岂不是要飞升为仙？这世上哪有这么好的事情？像你这种丝毫没有修炼天赋的废柴，还是不要痴心妄想了。你怎么知道我解不出来？天赋极佳者才能解出1个2个字，能解出3个以上的几乎没有，更别提解除全部了。像你这种废柴，能近距离观看天道碑，已经是无上荣耀了。徐东，你根本不知道秦少的能量。秦少本就是天之骄子，实力不输于化神高手。我劝你放尊重点。小师妹，你入门太晚，还不知道人心险恶，一定就是被这小子给骗了。师兄让你看看，什么才是高手，什么才是天骄。先生竟然解出了2个字，不愧是徐东师兄，实力果然不容先缺。道德经里哪来的先圣2字？我劝你还是停止解字，免得待会儿命丧于此。哼，我看你小子是嫉妒我，才出声诅咒。我小师弟都能解出1字，我这等修为定能飞升元婴巅峰，说不定还可以达到化神仙。可惜了，要是稳步修炼，不出5年就能进入元婴境内。小子，你还敢咒我？今天我要是成功解出2字，我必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多说一句，必无生路。徐东，我劝你还是听秦少的，说不定还能捡回1条命。小师妹，我看你是被猪油蒙了心，竟然相信这么个没有修为的家伙。小师弟都能解出1字，你们的意思是我连他都不如吗？我只知道，历代解碑者都是胜者少，败者多。想要活命，还是听秦少的。哼，好，我就让你们看看我是怎么解除这2字的。唉，逞强只会让你命丧当场。你非有缘之人，多说1字，只怕绝无生路。你找死！等我解出这2字，便要了你的小命！上！竟然真的解出了2字，这下徐东师兄的修为定能越级提升。秦羽，你不是说徐东无法解出字吗？虚张声势，你就等着看看他越级晋升吧。太好了，这下我定能超越大师兄，成为羽化门第1人。死到临头还这么无知，真是可笑。秦羽，你找死！待我融合修为，必将你斩杀至此。你怕是没有这个？这怎么可能？难道真被秦羽说中了？难道他真与天道有缘，真能解除天道碑全部不成？这怎么可能？难道真被秦羽说中了？难道他真与天道有缘，真能解除天道碑全部不成？我早就说过，他与天道无缘，解不出字，白白浪费1条命。什么和天道有缘？不过是瞎猫碰到个死耗子罢了。一个废柴，还妄想解出全部内容。师尊，弟子钟灵愿意一试。好，你已入元婴巅峰，乃是小辈里面最出色的存在，说不定你能打破记录，解出3字。我劝你还是别做尝试了，这天道碑只有我能解出全部。我半步化神，想要解出天道碑还不简单？我定会是古往今来第1个解除天道碑全部内容的天骄。钟灵师姐可是羽化门的天之骄子，说不定真能破了记录。秦少，钟灵师姐最恨狂妄自大之人，你还是少说2句吧。好，我倒要看看他能解出几个字。居然是3个字！钟灵师教真能解对这3个字，修为一定能突破境界，说不定能够越级成为渡劫大能。大道解，竟然是3个字，就连太上长老当年才解出了2个字而已。大道至简，不愧是羽化门近些年来的最厉害的天才修士，几百年都没有出现过这样的天才了。钟灵，快些解碑吧。是。大道解，这和我看到的不一样啊，只怕这次也是解错了。我劝你还是别尝试了，免得和徐东一样，落得个死无葬身之地的结局。小子，你还敢诅咒我？不想活了？
等我解完碑，就让你尝一下渡劫高手的力量。我只是怕你枉送性命，再多说一个字，就会元神尽化，灵石散尽。住口！秦羽，你还敢诅咒钟灵师姐？等解碑结束，师姐就会晋为渡劫大能，成为我羽化门的第一高手。你敢得罪她，就是和我们羽化门作对。别说提升能力了，再说一个字，只怕她连命都保不住。我劝你赶紧退下。秦少，师姐也解错了吗？他可是我们羽化门少有的修炼天才，一个没修为的家伙，根本不知道这碑能带给我们多大的能量。秦羽，你就在这看着我是怎么解神碑，能力飞升。要是不信，只管尝试。丢了小命，别怪我没提醒过你。狂妄！待我成为渡劫高手，就教训教训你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家伙！大道劫！太好了，钟灵师姐没事，这算是解碑成功了。秦少，钟灵师姐最恨狂妄自大之人，你还是少说两句。好，我倒要看看他能解出几个字。小子，闭上你的狗嘴吧！再敢不敬，待师姐升级为渡劫之后，就要了你的小命！还装模作样说什么只有他能解读，这神灵古经只有他能解读，修炼天赋没有，吹起牛来倒是厉害的很。现在看到师姐解碑成功，你还敢嘴硬？没错，齐月瑶，你虽然贵为羽化门圣女，不过也不能什么垃圾都往门里带。等等，钟灵的状态不对。晋级！我要成为渡劫了！渡劫！师姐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师姐不是已解出碑文了吗？怎么实力不增反降？如今更是直接从元婴境界坠落至凡境了。难道秦羽说的是真的？这就是解错石碑的惩罚？这便是天道碑降下的反射惩罚，元神俱损，灵石散尽，就连钟灵也无法破解天道碑。如今能保全性命，已是万幸。带他下去吧。晋级！我的天道碑！二神！还有谁愿意尝试？就算解开天道碑能修为暴涨，可一旦失败，代价便是生死道消。难道只能老夫出马了吗？可我精血两亏，就算能解出一二字，只怕也无力护住羽化门多久啊！我愿意一试。小伙子，这天道碑能力非凡，钟灵元婴高手才能保住一条命。你没有修为，上去只怕化为飞灰呀！秦少，这实在是太危险了，你还是别尝试了。这个世上要是有人能解天道碑，能悟神灵古经，那就是我。这个世上要是有人能解天道碑，能悟神灵古经，那就是我。狂妄！天道碑下已经接连损失羽化门2位师兄姐，个个修为高强，你连修为都没有，还敢口出狂言！再说了，这天道碑是我羽化门的至宝，你一个外人没资格解碑。谁说秦少是外人？我和秦少即将成婚，他是我齐月瑶的男人，自然是羽化门的人，自然有资格解碑。齐月瑶，身为门派圣女，竟然找一个连修行都不会修行的人成婚，简直是给我们羽化门丢脸！我看不如就让他上前试试，这种人就是不撞南墙不回头，丢了小命才会后悔。秦羽刚才说这么多大话，这会儿不会是怂了吧？既然不相信，那我就让你们看看我是怎么破解天道碑神圣古经的。居然出现了6个字，古往今来从来没有出现过能解出如此多字的人，一定是假的。他解出来的字也一定不是真正的神灵古经。秦少，现在下来还来得及，千万不能念出来，否则再无挽回余地啊！我还当他真有这么大的能力，能解出天道碑上的字，原来也不过是个废柴罢了。要真能解出6个字，岂非一跃达到大成境界，成为陆地神仙？什么解出全部天道碑，不过是一个废柴的幻想罢了。敢念出这几个字，只有死路一条。道可道，非常道；道可道，非常道。不可啊，秦少！年轻人就是沉不住气，念出来之后就再也没有回旋的余地了，只怕惹得天道碑震怒，落得个粉身碎骨、破散魂消的下场啊！牛吹过头了，没想到害死了自己了。秦羽，待会被天道碑惩罚，下了地狱后，再后悔今天的狂妄吧。
天道碑有异象出现，要降下惩罚了。秦少，早知道我就不带他回羽化门了，没想到竟然会变成这样。秦羽，我倒要看看你是会命丧当场，还是会和钟灵师姐一样失心疯。这就是小乔天道碑的下场。如今我这等级相当于大成境界，再加上4倍战力，同阶无敌。这怎么可能？他竟然真的解除了6个字，为什么等级还是没有任何变化，仍旧是凡境界？不，虽然他的境界没有提升，但是刚才那一瞬间，他身上散发出来的威压，至少能匹敌老夫啊！干什么？难道他还想要再次解碑不成？能解出6字，已经是万年无一了。再解下去，必死无疑啊！能解出6字，已经是万年无一了。再解下去，必死无疑啊！快看，天道碑上出现变化了。又是6个字，天底下哪有这么好的事？刚才是你走了狗屎运，现在还想再解开6个字，简直痴心妄想。非常厉害！天降异象，真龙出世，能解出如此多的神灵古经，这不是圣子，而是真正的神灵降世啊！我就知道秦少并非池中物。怎么可能？他一个没有修炼天赋的废物，怎么可能成为神灵？快看，秦羽还没有停下，还要继续往前。难道他还想解碑吗？无名天地之始，有名万物之母。异象现，神兽出，秦羽这是又一次解碑成功了。老夫就算是命不久矣，羽化门也后继有人了。故常无韵，以观其妙；常有韵，以观其微。四象齐起，此乃仙人之力呀！如此浓郁的混沌之力，秦少实力必将飞升啊！这究竟是什么怪物啊？他竟然真的解除了全部碑文！刚才是我们太过狂妄，竟然得罪了他。全部碑文现世，神灵古经竟然全部被解读出来，这根本不是凡人，此乃红尘仙人，红尘仙人啊！有此实力，世间罕见了。相处这么久，我竟然还不知道秦少的真正实力。我羽化门能得此人，乃我羽化门的荣幸啊！年纪轻轻便能有如此实力，他日必能带领我羽化门横扫诸天，统御万界。拜见红尘仙人，拜见红尘仙人。秦少，我就知道你一定能解除所有碑文的。看样子，我现在等级也已经够了，能够炼制长生药了。秦少，你怎么了？之前答应过你，替你救太上长老，现在总算是能够兑现诺言了。秦少，你真的能救太上长老吗？没错，虽然不知道炼制出来的这药丸药效多险，不过想必延长了几十年寿命不在话下。秦仙人，我知道你现在实力强横，不过老夫已经是病重朽木，就算是仙人降世，也回天乏料了。我说要你5更死，阎王也不敢3更收。吃了吧。这些年来，老夫所吃过的灵丹妙药无数，没有一个起效的。秦仙人，还是放弃吧。太上长老，要不您还是听秦少的吧，赶紧服下丹药，说不定真的有救呢。好吧，我就让你们死心吧。太上长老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老夫竟然晋级了，一颗丹药竟然能让老夫多年沉阁至巨，还能让我修为飞跃，成为陆地神仙，大成巅峰，简直是神药啊！太好了，秦少，多亏有你，否则太上长老可能真的会……我早就答应过你，一定会帮你救人，怎么会食言呢？更何况还有这么多的奖励。不愧是红尘仙人，竟然有如此实力。多年来，老夫因病痛止步化神，没想到今天竟然能突破境界，拜谢红尘仙人！拜谢红尘仙人！青云门到，晚辈乔少坤、萧若兰拜见羽化门太上长老。乔少乾、萧若兰，你们擅闯羽化门，所谓何事？两位，今天是羽化门解碑之日，不便见客，请回吧。太上长老，我们今天来就为一件事：秦羽谋害青云门3长老。只要你们愿意交出钱，我们就相安无事；否则，必荡平你们羽化门。阴魂不散，当初在青云门
就不应该轻易放过你们。秦少乃我羽化门座上宾，我羽化门上下与他共进退，就凭你们也配威胁我？老不死的，你这是执迷不悟，想和青云门作对了？太上长老，我看你身体不适，还是别硬撑了。谁不知道你气血两衰，命不久矣？我劝你还是乖乖交出秦羽，青云老祖才能不迁怒你们羽化门。不劳你们操心，老夫健朗得很，除掉你们几个废物，不在话下。这么说，你们是打定主意要维护这个废柴了？哈哈哈！青云门掌门人和3位祖师已经出关，我劝你们识相一点，趁早交出这个杀人凶手，免得羽化门今天就被灭门。就凭你们几个废柴，还想硬闯我羽化门，白日做梦！再不离开，老夫就亲自出手替羽化门清理门户。好，既然你们不识好歹，那就别怪我了。弟子萧若兰恭请3大祖师。秦羽，这次死定了！什么3大祖师？不过是一群废柴罢了，我还不放在眼里。秦羽，你竟敢对我们青云门3大祖师不敬，找死！小子，祖师来了之后你还敢如此狂妄，怕是要就命丧当场啊！既然要召唤青云门3大祖师，他们可是一派之尊，实力强横。秦少，这下完了。据说他们3人之中最弱的都已经到了大成境界，老夫我拼尽全力，也只能拖延一会儿。您还是趁着这段时间赶紧走吧。什么祖师一派之尊，他们几个我还不放在眼里。秦羽，我劝你还是少装逼了，我已经迫不及待看你是怎么死在3大祖师的手里了。你放心，等你死后，我会送你那个爹下去和你团聚。您还是趁现在赶紧走吧，否则3大祖师合力，就算是仙人，恐怕也难以抵抗啊！你就放心交给我吧，他们几个我还不放在眼里。秦羽，为了傍上羽化门圣女，你可是连命都不要了。待会儿祖师出手，你定会粉身碎骨，到时候我会先替你尝尝圣女的滋味。秦羽啊秦羽，为了傍上羽化门圣女，你可是连命都不要了。待会儿祖师出手，你定会粉身碎骨，到时候我会先替你尝尝圣女的滋味。乔少坤，你无耻！这就叫无耻了。等处理了秦羽这个畜生之后，我就让你知道什么才是真正的无耻。秦羽，你还敢打我？打你！侮辱圣女！你带兵围攻羽化门，还敢对我爹不敬！再不跪下道歉，别说打你，我要你的命！竟敢在我眼皮子底下殴打我青云门徒，我看你是不要命了！3大祖师来了，秦羽，你死定了！秦少，你还是赶紧走吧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我有升级系统，凭他们3个祖师还没资格让我逃跑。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，我倒要看看谁这么大的口气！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，我倒要看看谁这么大的口气！祖师终于来了，你就等死吧！这就是那个杀了我3弟子的家伙。没错，3大祖师就是他，不止杀了师尊，还口出狂言，不敬青云门。一个没有天赋的废柴，竟然还要劳动我们3人出关，传出去丢了青云门的人。祖师，这小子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，明明没有修为，却能够接连杀死我们青云门数名高手，竟然还斩杀了师尊，求3位为他们报仇啊！秦羽，只要你现在能下跪求饶，陆地神仙之怒你无法承受，更何况是我3人合力，给我们下跪不丢人。既然你们管理不好青云门，不如现在下跪求我替你们。小子，既然给你机会你抓不住，那只能老夫出手亲自送你上路了。齐仙人，你快跑吧，我来替你挡住。说过，陆地神仙之怒，你抵挡不住。羽化门长老也不过如此。秦羽，看现在还有谁能护着你？羽化门长老也不过如此。秦羽，我看现在还有谁能护着你？秦仙人对我有恩，我就是拼着这条命也要拦住你们。秦少，大成雷霆一怒，我们无法承受，还是趁现在赶紧跑吧。用不着，就他们这3脚猫的功夫，还不配让我跑。你们退下吧，这里交给我就行。秦少，我的实力，除掉3个老不死，轻而易举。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子，烧成灰烬了，只怕嘴还是硬的。弟子请3位祖师尽快出手，铲除这个大逆不道之徒。小子，既然给你机会你抓不住，那只能老夫出手亲自送你上路了。糟了，秦少，玄天祖师虽然是3人之中最弱的，但是也早就晋升为大成巅峰了，一定要小心啊！我劝你还是退下吧，大成巅峰又怎么样？你不是我的对手，免得白白丢了一条命。我劝你还是退下吧，大成巅峰又怎么样？你不是我的对手，免得白白丢了一条命。住口！秦羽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，还敢议论大成期的祖师？秦羽，我虽然不知道你之前用了什么妖法杀死了师尊，不过什么阴谋诡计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都是徒劳。你知道大成期的陆地神仙有多强大吗？没错，一个不知天高地厚、骄狂无知的废柴，没有修为，还妄想自己能够抵抗大成神仙，简直是做梦。要是不信，只管一试，你在我手中难撑3招。小子，你
你找死！敢辱没陆地神仙，老夫今日便拿你祭天！秦少，你还是别再继续激怒祖师了，您赶紧下跪道歉，有我羽化门长老作保，说不定还能保住你的性命。想得美！秦毅屡次针对仙门，不敬祖师，谋害青云不备，这种恶贯满盈之人，一定不能放过。钱宇，这就是在青云门让我难堪的代价。我管你什么修为，遇上祖师都是死路一条。钱宇，这就是在青云门让我难堪的代价。我管你什么修为，遇上祖师都是死路一条。狂妄！一个没修为的废材，在我手里难成一掌。既然不信，试一试就知道。狂妄！找死！秦宇，就连羽化门的太上长老都在玄天祖师手中撑一招，你死定了！秦宇，能死在祖师的手下是你的荣幸，你放心，念在咱们相识一场，我会给你收尸的。就凭他这轻飘飘的一掌，也想要我的命，他还不配！怎么可能？玄天祖师可是陆地神仙的修为，怎么可能一拳就被击退？连我都无法承受大成巅峰的一击，秦少竟然直接挡住了，他的实力究竟强大到了什么地步？不可能，秦毅的修为到现在还是凡境。你们青云门的祖师就这点实力，怪不得管不好手下，放任门徒不做废物，自寻死路的傻逼！世间还没人敢这么和祖师说话。我自修行以来，就没受过如此屈辱。你找死！大罗金掌！秦宇还敢得罪玄天祖师？玄天祖师的能力，就算是渡劫大能也无法抵挡。秦宇刚才有多嚣张，待会儿就有多悲惨。大成本就是陆地神仙，时间罕逢敌手。秦宇，你不知死活惹怒玄天祖师，死定了！秦少不会有事吧？早知道刚才就该拖住三大祖师，强行带走秦少。雕虫小技，都是些绣花枕头罢了。玄天镜，这是什么？这可是好东西啊！只要他们对我使出绝招，我就能完全复制。收！玄天祖师的尸体居然不见了！竟然能在2招之内反杀大成高手，秦少的能力果然深不可测。这不可能，怎么连大成神仙都败在他的手下？尸体呢，小子？杀了人还不够，竟然还敢藏匿尸体！他已经化作我的经验了。你们要是不想落得和他一个结果，就赶紧滚出羽化门，我还能放你们一马。狂妄！玄武祖师，这小子杀人就算了，藏匿尸体，让他们无法落叶归根，实在可恨。您可一定要杀了他，给师兄弟和师祖报仇啊！玄武祖师绝对不能放过这小子啊！今天他敢杀玄天祖师，明日说不定就敢针对我青云山。祖师，杀了他，快杀了他，给玄天祖师报仇！今天碰上我们，算这小子倒霉，我这就替修仙界清理门户了。今天碰上我们，算这小子倒霉，我这就替修仙界清理门户了。既然给你机会你不要，那我现在就送你下去和他团聚。小子，不管你有多大的能力，都无法和我的巅峰状态相提并论。玄天祖师全盛时期都无法与我抗衡，别说你小子了。既然你们感情如此深厚，我这就送你下去和他团聚。找死！捆仙锁，传说中仙人以内无人能挣脱束缚。秦宇，你不是很狂吗？现在怎么不狂了？秦宇，你不是很嚣张吗？最后还是跟个死猪一样被捆了起来，听候发落。处理了他之后，下一个就是你们。有这个机会，还是赶紧想想怎么留下遗言吧。不过你放心，黄泉路上你不会孤单的。等我玩腻了，我会把圣女也送下去陪你，让你们黄泉路上做个伴儿。秦宇，你还是少说大话吧。此捆仙锁不只能束缚人的行动，还能封印仙人以下人的能力。现在别说我一个大成，就算是炼气期，都能轻而易举杀死你。秦宇，还是少说大话吧。此捆仙锁不只能束缚人的行动，还能封印仙人以下人的能力。现在别说我一个大成，就算是炼气期，都能轻而易举杀死你。祖师，弟子愿意替你解决了这个不敬仙门、罪该万死、恶贯满城的孽种。乔少坤，是你们屡次针对秦少，现在还敢颠倒黑白，落井下石，就不能放过秦少吗？他屡次出手残害青云门徒，难道不该死？在青云山上当众退婚，害我出丑，难道不该死？现在一刀解决了他，还便宜了他。秦宇，你若是现在认错下跪求饶，我留你一个全尸，否则秦家满门皆灭。我何罪之有？为何要认？我杀的都是该杀之人。什么？秦宇，死到临头你还敢逞强？当初你们青云山让断水流入秦家，企图杀我父亲，灭秦家满门，难道不该死？你们青云门徐长老企图杀我夺宝，难道不该死？现在这个所谓祖师教下不严，养出一群恃强凌弱之辈，却不问青红皂白，直接问罪于我，难道不该死？小子，还敢胡言，这就结果了你！下黄泉，再反思吧。乔少坤、萧若兰，我屡次放过你们，可是你们抓不住机会，就不能怪我吧？这捆仙锁捆得住仙人以下，却困不住我。祖师，您这捆仙锁真的结实吗？你放心，这捆仙锁乃青云山圣人用了自身精血，耗费500年炼制而成，
世上还没人能抵抗得了他的威力。听见了吗，秦羽？你是挣脱不了的，我劝你还是别挣扎了，省点力气，乖乖受死吧。什么捆仙索，质量这么一般，500年才祭炼出这么一个东西。看来你们青云门的立派之祖也不过如此。这怎么可能？一击就毁掉了这个道器。秦羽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乔少坤，接下来就该算算你的账。乔少坤，接下来就该算算你的账。乔少，你没事吧？小子，你还敢打我？你什么你？你教唆断水流，蒙蔽师尊，现在又坑骗祖师，犯下不仁不义之罪，我还打不得你了。青羽，我跟你拼了！祖师，你可要救我呀！小子，你竟然敢破坏道器，还当着我的面打我青云门的徒孙，找死！仅仅一招就将玄武祖师解决了，秦少的实力竟然又清进了。太好了！这下赚翻了！这些不知死活的人，不是上赶着送经验的吗？仙级金钟罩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抵挡仙人攻击，这可是好东西啊！收！小子，立刻还回我青云门祖师尸身，否则我定将你碎尸万段，定会永遁无间地狱，永世不得翻身！少在这儿狗叫，影响我结算胜利物。说什么？小子，对老夫如此大不敬，准备好送死了吗？现在跪下自裁，说不定死得还轻松点。落在祖师爷爷的手里，就怕你们生不如死。不止你们秦家，还有羽化门，整个云城，但凡手动刀逼过秦野之人，跪生，否则君全灭不了。我们羽化门是要与秦少共进退，那你们就和姓秦的一块去死吧！我看该死的是你们！你们青云门今天要是不想接连损失3位祖师，惨遭灭败，还是趁现在赶紧滚！混账！你还敢对佑圣祖师不敬？别以为你连败2位祖师就了不得了。佑圣祖师乃是青云门以来最强大的祖师，对付你绰绰有余。我不管他有多强大，对上我，死路一条！小子，死到临头了，你还敢胡言乱语？好大的口气！今天老夫就让你化作飞灰，生死道消！好大的口气！今天老夫就让你化作飞灰，生死道消！九天神雷！9天神雷威力巨大，化神以下的高手都会在瞬间化为飞灰，化神以上也难以抵挡。秦羽，惹怒佑圣祖师，小心死无葬身之地。秦少，小心啊！刚好试试这金钟罩，是不是真的能抵抗得了外界攻击？金钟罩。秦野，靠区区一个金钟罩，也想拦下我的9天神雷？看我如何将它击成碎片，让你化作飞灰！秦野，再怎么厉害，还不是被雷活活劈死？可惜了，他在这么短的时间里激怒了佑圣祖师，就这么白白丢了命。啊！秦少，小心啊！化神以下都无法阻挡，你小子到底用了什么手段，竟然能抵抗我的9天神雷？我说过，你就这点3脚猫功夫，连我的1掌都碰不了，我让你3招又能如何？狂妄！倒要看看你能扛得住几击！弟子佑圣祖师再请9天神雷！弟子佑圣祖师再请9天神雷！佑圣祖师这下是动了真怒了，如此强大的雷劫，就算是渡劫高手也无法在雷劫中安然无恙。金钟罩。太好了，秦少果然厉害，连青云门祖师都奈何不了。这小子怎么能轻而易举挡下祖师攻击？难道他手里还有别的法器？你行不行啊？这点实力也能当青云门的师祖？我看你们青云门也不过是一群庸才。说了让你3招，不想死的话，趁现在赶紧滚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小子，你找死！9天神雷，9天神雷，9天神雷！怎么回事？秦也不应该在祖师全力施展的9天神雷之下化作灰烬的吗？怎么还活着？佑圣祖师乃是青云门最强大能，为什么连一个小小的秦羽都解决不了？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让3招，现在3招已经过了，也该轮到你看我的攻击了。你不过是皮糙肉厚的，区区一个凡境废柴，攻击力能有多高？老夫1只手便能够抵抗。你那9天雷劫不过是个孙子，我这版才是爷爷，你可瞧好了！9天神雷，9天神雷，这不是佑圣祖师的招数吗？不过是虚张声势吧。
这怎么可能？这不是右圣祖师的招数吗？秦一怎么可能会？画虎类拳，就算是用老夫的招数，也难发挥出1成力量，轻而易举便能击碎。这小子怎么使出威力如此大的九天雷劫？这可是我青云门的不传秘法，他个外人怎么可能会？祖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雷声大雨点小罢了，只会仿其形，不会仿其精髓。这点雷击根本不疼不痒，太轻了，太轻了。我就知道秦爷就是一个绣花枕头而已，虚张声势，是吗？你嫌太轻了，正好我这还有更强大的九天雷劫。什么？还是不够？九天雷劫！祖师这是嫌弃力道还是太轻了？那我只能9天！够了，够了，够了，够了！是我错了，快停下，快停下，快停下！够了，够了，是我错了，快停下，快停下！秦姨，这可是我们青云门的祖师，今天要敢擅杀祖师，就是我们青云门的敌人，整个青云门必会跟你不死不休。没错，秦毅，现在回头还能有回旋的机会，否则整个青云门的复仇你难以承受。而且，与青云门交好的数十个宗门，也绝对不会轻易放过你的。秦毅，你是想和整个修仙界作对吗？你们别以为一个青云门就能够掌控整个修仙界了，至少还有我们羽化门会站在秦少身后，与他共进退。不过是把你给我的东西还回去罢了，就结了。你什么你？当初那么对我，现在倒是嫌我心狠啊！仙门不可辱，要怪就怪你当初不进仙门自找的，怪不得别人。今天你若敢动青云门最后一个祖师，整个修仙界必不饶你。哼，好，我倒要看看你们怎么不放过我。不，你不能杀我，青云，我保证以后再也不和你作对了。此后青云门上下任你拆产，你不能动我。太迟了，太迟了。竟然连右圣祖师也败了，完了完了，一切都晚了。秦少，你没事吧？别担心，我没事。所有人都败在了他的手下，他的实力究竟强到了什么地步？萧若兰，现在是时候该算算我们之间的账。秦羽，你害死右圣祖师，还毁了荡魔老祖的神魂，你这下彻底得罪了青云山，你必死无疑！死到临头了还敢威胁，现在轮到你了。秦羽，你不能杀我！不能，你为了赶尽杀绝，企图找人杀死我爹，难道不该杀吗？我那是不知悔改，污蔑我，蛊惑徐化元抢我道器，还想杀死我，难道你不该杀吗？我带人围攻羽化门，还伤及无辜，企图灭了整个门派，难道不该杀吗？带人围攻羽化门，还伤及无辜，企图灭了整个门派，难道不该杀吗？我错了，秦羽，只要你不伤害我，我什么都愿意做，求你放了我吧。你所犯下的罪行，自逐难书，一句轻飘飘的道歉就算了。没错，倘若我还是那个修为只有凡境的废柴，只怕不知道死在你手里多少人。你有想过放过我吗？我，既然你不仁，就不能怪我不义了。秦羽，我错了，只要你放过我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什么都愿意做？没错，之前我们不是还有婚约吗？只要你放了我，我就是你的女人。我嫌脏。当初嫌弃秦少的是你，现在厚着脸皮要回来的还是你，怎么什么好事都被你给占了呢？你什么你？你不配。秦少是我的人，将来会留在我羽化门。至于你这种毒妇，不配留在秦少身边。你什么你？你不配。秦少是我的人，将来会留在我羽化门。至于你这种毒妇，不配留在秦少身边。我不认，我绝不认！我是你的人，这辈子都是。我以后绝对不会再闹了，不会瞧不起你了。秦羽，我们和好吧。当初吵着要退婚的可是你，现在如了你的意，你反倒是不乐意了，还想缠着秦羽。秦羽，只要你愿意放过我，让我留在你身边，我可以什么都不在乎。我嫌脏。够了，赶紧把他拖下去，听候处置。秦羽，你敢动我，青云宫不会放过你的。
正道仙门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既然这所谓的正道仙门想要和我作对，那我干脆就逆了这仙，伐了这天。